欢迎来到 T 先生的菜地和蘑菇房。出去度假两个星期归来，发现我这些黄瓜因为干旱缺水，叶片已经开始萎蔫发蔫，然后这些地表也因着干旱出现了干裂的现象。这个苦瓜也是有轻微的干旱缺水现象，但与此对照，我们看这些西瓜长得相当的茂密，主枝上面长侧枝，侧枝上面又长二级侧枝，当然我需要来整枝，但是这些西瓜一点都没有缺水的现象。还有这边的西瓜，这是今年第一颗西瓜，都长得相当茂密，一点都没有缺水的现象。还有这冬瓜也没有缺水现象，还有这边的辣椒也都长得相当的好，还有这西红柿也都在挂果，也没有这个缺水现象。这一片西瓜也都是。那所有这些没有发生干旱现象的这些田块都有一个共同特点，我们来看，就是我今年给它堆了一层厚厚的wood chip 做帽子，至少有一个英尺那么厚。是，所以由此可见，这些 wood chip 在防干旱、保水保湿这方面效果是相当好。那另外一方面，我们看这些田的加盖了 wood chip 的田，一棵杂草都没有，零杂草。这西红柿地里也是零杂草，这辣椒地里也是基本没有杂草，偶尔有一棵杂草。这个地方这地方可能盖得不深，所以 overall 这个 wood chip 做帽子在防水保湿，防止水分蒸发，保湿改善土壤结构，还有这个防止杂草丛生，是效果都非常显著的。这是我今年是第一次用 wood chip。 我知道我们华文群体里面把 wood chip 就这样，或者是冒起就这样堆放在田里，大家是有一些 concern 的，至少我以前是有这个 concern。 那为什么呢？第一，就是一个主要的考虑，就是怕这些 wood chip 在腐烂的过程当中，我们看这个 wood chip 是有腐烂的哈，这个有真菌菌丝在这上面起作用，担心这个 wood chip 在腐烂过程当中，它会吸收土壤当中的氮素，意思就是有微生物在分解降解 wood chip 的时候，它利用了土壤当中的氮资源，降低了土壤当中的氮营养。这方面我在网上做了一些 research， 发现我们发现很多这个西国人士，就是美国他们本就是很多英语频道的菜农，他们在地里铺 wood chip 是一个非常 commonly practice， 每年都做，每年都往里面不断的加，他们的结论就是不用担心这个氮营养的流失的问题，因为当微生物分解这些 wood chip 消耗了土壤的氮，但是当这些 wood chip 被分解，微生物死亡之后，这些氮素还是会回归到土壤里面，这是第一。第二呢，它这只是消耗了土壤表层的氮，真正的植物根系是远远在这个表层之下的，所以不会影响这个植物当季植物的营养的供应，这是所谓第一点抗生。我所做的 research 在他们的英语频道菜农里面，他们是认为这不是个问题。那第二点抗生，我以前有的就是这么大的 wood chip 放在田里之后，要再来种第二级植物，你很可能把它清不干净，然后放到地里去之后，给这个土壤生成
造成一些很难降解的这个大块头的那碎木屑。那我现在的考虑就是到了年终，到了换季的时候，我会把这些wood chip啊就会把它扒出来，那扒出来。因为我这个在这里看的比较明显，因为我这个在菜床和菜床之间也都是铺的 wood chip， 所以说要把这些 wood chip 扒出来是很容易的一件事，直接就把它扒到这个菜床外面来。那至于说有一些很细细的小小的这些 wood chip 不扒出来，我觉得也没有关系，那放在留在土壤里面它腐烂，而且起着这个疏松土壤的作用。所以这是我今年第一次用 wood chip 来用来这个用在菜床里面，直接用在菜床里面。总结一下，就是这些 wood chip 你把它盖到菜床里面，有这个防止水分蒸发、保湿、改善土壤结构，而且防杂草，在这方面效果都相当显著。至于我们可能的担心是不是消耗土壤当中的氮营养，还有是不是造成土壤大范围的这种很粗大颗粒的这种碎木屑，这些副作用应该不是一个主要的问题。我们可以明年或者是下一个生长季度再来跟进。好了，今天就分享到这里，谢谢大家观看，我们下次再见。